时光转来千种万种，又落入谁的心怀？我有些许深情的独白，有意避开了人海，只在某个夜深的时刻，看你这肩膀僵的，轻声谈谈回忆，真的是老了。四妹，我这回也算死过一回了，我会重新安分和你好好过日子，你相信我好吗？四妹，成刚啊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以前啊，总是把自己喜欢、自己觉得好的东西给你，不管你喜不喜欢、想不想要，全都塞给你，到最后弄得自己也累。按照我大哥说的话，这就叫自轻自贱。